好的，我们看完以上的新闻呢、啊，我们也知道怎么样，议员真的很辛苦啊，没错啊，就要这样子走走停停，这样子去看，而且走到哪里都好像有人在那个看这种。伺机而动，好像随时都要有那种抗议的那种气氛出来。可能就是想要跟议员们报告吧，就是 会想要跟他们说。其实我不知道各位观众朋友、尤其是在地的人哦、对于这些开发案啊，包含像美丽湾的开发案、有没有什么样的想法？我觉得大家一定都有想法，只是说要不要表达，或者是认为说讲了有没有用？就像每一个公共工程啊，一实行啊，一定都是这样子。吵吵闹闹，到后来可能就是，大家也可能觉得，也是还带来一些真的有，还带来一些某些的经济效益的时候，还是会觉得说，还是认同，对啦，多半还是会认同，只要在不受污染或者是不污染整个环境的情况下，或者是甚至不影响、不破坏整个地区的话、其实是可以被允许的。对啊，所以其实我觉得就是看怎么样大家互相来，但总而言之，最重要的一个结论就是希望这个地方好嘛。那地方好的话，如果说可以同时并进，就是说观光好，然后又可以环境好的话，当然是希望大家可以一起来遵守。对啊，只要不破坏整个台东的美感，我觉得都是 OK 的。那其实除了台东美感，像台东农特产品也很棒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尤其这一次我们要带大家、到我们的东河乡的太原地区了。这地方啊也是好山好水哦，是，它的水是溪水，山泉水、不是海水。对。但是呢，它这个海拔、虽然说不高，但是那边的空气非常的新鲜，所以它也培育出了像这个米啊、稻米，还有它的香丁，对，都很有名。没错，其实这个香丁跟稻米哦，像米的部分呢，其实记者之前知道的时候也觉得好好奇哦，原来东河还产米耶。东河有米，只是它没有办法那么，是不是产量比较少了一点点？没错。对啊，而且当初啊，这个在乡公所的部分也有表示啊，他们当初不是没有好好的去规划这一块哦，但是其实现在还是有心啦，而且现在就是对不对，已经打算要用奔鲜米啊，让这个产第一产销班而且这个产销班呢，又是所有的阿密斯产销班，因为这个感冒的缘故。好啦。每次讲错都说感冒，不是，是真的第一产销班，而且这产销班呢，清一色都是阿美族的成员，阿密斯，对不对？都是阿密斯，对，就也可以说这个产销班是由原住民所成立的。不过我觉得还蛮不错，因为它现在这个名字啊，也让大家觉得说，还蛮特别，叫登仙米。它是以他们里面的一个观光景点叫登仙桥，好，只是说不是说一吃了就那个对，一吃就登仙。没有啦，开玩笑。不是，你要看到这些米，一定要经过登仙岛，所以就登仙桥。香港这样说的啦，吃了就是要看到米，要先过登仙桥，吃了就会跟神仙一样飞了。是这样我们要这样介绍吗？这样好嗎，就是快乐四天堂啦。啊，那香丁呢？香丁就是吃了就会添丁呐。啊，对，我还忘记讲，它的包装真的很漂亮。你说登仙米的部分，对，對，而且它的包装真的是人工的。哦，真的哦？你没有看吗？明明就你跟我采访的，干嘛撇那么轻啊？哎呀，就假装说没去啊，明明就是。而且加工者还是科长嘞，对啊，而且你知道一个小小的房子，但是里面的机器全部都是最先进的。但是我觉得他们有一个让我觉得还蛮 OK 的一个点是什么？科长他本身是屏东的这个排队弯弯排湾族，对，排湾族。那呢，他也是蛮有心的哦，在台东这一块啊，是也这个去。其实你要知道、哦，要让一些原本他可能不大比较没有发展、没有发展或者是比较没有名的地方哦。他要去产一个让大家会去 focus 的一个产品的话，其实你要那一些农民啊，而且农民的年纪啊，不是像我们一般这样是三四十岁这样，有的都五六十七八岁。你们一般三四十吗？我三十以上了啦。我们还好，我们二十以下啊，不不，二十以上。好了，继续。对，所以他很努力，对。对，所以呢，你要去集合这些这个老农民的这种。试试看哈，我们试试看这样。对，其实也很难，尤其是在沟通上啊。没错。对啊。所以相信他们在沟通啊，然后到完成整个产销班到米出来，一定是历经很多的辛苦。没错，而且呢，这个乡长感冒，乡长也打算让所有人啊都能够吃到这个登仙米，然后全部都快乐似神仙，然后再配一个香丁就添丁。对。香丁，这个香丁，我说真的，我还没有涉足到这一部分。香丁没有关系啊，我们3月19号一起去，
就可以。那他就不想讲香丁到底好不好吃？香丁我现在还没吃到啊，因为3月19号是香丁节，所以欢迎大家西朋引伴，3月19号一定要到我们的登那个东河的旧桥一起来品尝。登鲜米在台东的东河乡正式成立，由乡公所所推动的产销班更引进了一系列的专业机器，帮助原本就在这块土地上农作的乡民从上课到现在会操作，其实也非常不简单。而到底登鲜米会这么好的原因是什么，由东河乡课长来告诉你。很多的哈，哎，现在渐渐就是因为这里的管理方式不太好，所以它的产值大概5-6千斤也一公顷哈，所以哈，相比在外面的西部的，或是比较在专门在做稻米产稻米的那个乡镇哈，差悬殊很多了。啊，所以为了这个哈，我们就开始成立产销班来辅导他们，从那个栽培管理，还有防治要防治这样。是啊，最主要就是我一直觉得说这边的它的优势。我们它的优势，第一个是它的这里的环境非常好，啊，它的水质也非常好，比较没有什么污染这个顾虑，所以我一直觉得说是应该是会很好的，这个要辅导他们啊，将来以后产量是非常有潜力的。好山好水的环境孕育出品质高的稻米，现在包装也呈现出相当有在地文化的感觉，更分为两个包装，希望大家能够给地方农特产品的支持与鼓励，让农业可以蓬勃发展，也让外地求工作的游子才能返乡来为这块土地好好打拼。东台新闻张玉成政府在东河乡的报道。东河乡的乡丁晚轮下城也已经结果了，黄澄澄的乡丁，而一年一度的东河乡丁节也即将在3月份来举办。我们今年我们还是一样，我们有这个现场的这个 DIY， 我们这个做我们这个果汁啊，还有现场的这个乡丁的品尝啊。另外我们还有外面的有很多艺术团体啊来做表演的这个项目。那当然我们这个乡丁节我们举办的，我们不是说光只有在卖乡丁，我们最主要是说希望把我们乡丁节把乡丁呢，我们能够把它给推展出去。乡长也表示，今年的乡丁节活动内容也有所改变，除了有乡丁汁免费畅饮之外，亲子采果乐，而现场更配合了单位宣传活动，也在当中展售共有50个特色摊位，乡丁也有相关的副产品，包括有乡丁酱等等，而未来也会努力来开发一些新的副产品。东台新闻部郑慧如、张玉成，东河报道。